小妹妹，我身后这家店从静安寺地铁站到这家店走过来5分钟。这个店呢，我6年前是第一次来，我非常喜欢这个店，因为他们店的贝果非常好吃，然后还有咖啡啊。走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这边是菜单。点一个杯狗吃，然后你们的咖啡有没有特调的？特调的，特调。你要不要喝一个特调的？可以啊。我就给你点一个这个香料南瓜拿铁，好不好？好。我来一个子弹咖啡，谢谢。配方里面说是有加了黄油和椰油的，丝不丝滑？喝起来非常非常丝滑，香倒是挺香的，但是没有咖啡的味道，非常非常淡。喝起来的话，感觉像是用着一个勺。看看旁边，这是刚才遇到的粉丝，他们也在吃这个杯狗。这个，哇，这个太大了，我这个嘴巴这么小都吃不进去啊。来一大口。嗯，啊，好饱满啊。我点这个是牛肉的，迫不及待想尝一下了。因为它杯口上的稍微慢一些，我的子弹咖啡已经喝完了，所以说我就点了一个美式，喝起来就是很甜的那种，然后它不是那种深烘焙的，喝起来就很顺口。然后我问他有几种豆子，他只有一种比较浅烘的豆子，所以喝起来就是那种偏水果调性的豆子。我觉得喝咖啡再加上食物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搭配。嗯，咖啡店该不该卖吃的，你们可以发表一下你们的看法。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超过50平方，特别是在上海，我觉得一定要卖吃的。比如今天这样的一个探店的一个场景，我觉得我去到哪都可以喝到一杯好喝的咖啡。但是你让我去选择的话，我更愿意去选择一个又能吃到一个好吃的东西，又能喝到一个好喝的咖啡的一个咖啡店。我觉得像这种的话就非常吸引我。你这个是南瓜拿铁对吧？对，圣诞节的特调，但它这里面好像有那个肉桂在里面，嗯，然后闻起来就特别香，然后有那种南瓜的味道。哇，走到我们之前学英语的地方。哇，毕达，到了这个你曾经工作的这条街上，有何感想？满满的回忆啊！满满的回忆。路过这个 Manor Coffee 的第一家店啊，就是这个小窗口。我们走着走着就走到了一家这个，看着它是写的卖这个米粉的，但是我看它里边是有咖啡机的，是不是可以边嗦粉边喝咖啡的？进去看一下吧。这好像还是个新开的店啊。我想来一个里边有汤的。有汤的话，老爹牛腩、酸椒鸡杂，酸椒鸡杂的话会比较酸辣味比较重一点。桂林辣铁是啥？桂林的辣椒磨成辣椒粉做的。那可来一个。要桂林辣铁。对。这个听起来比较有特色。哇，这个是辣椒对吧？我先尝一下，不够辣再加点吗？好的，再来点吗？再来点。你喝到后来会越来越辣，因为底料里面已经帮您加过了。啊，是吗？对。吃的有点辣呀。最多就这样子。香，真的会辣。香香。对。我觉得是带一点微微的辣味，然后呢，最主要还是这种咖啡的香味。来来，哇，它这个有一点点那种，就是微微的辣，然后加一点那种咖啡的味道，融合的特别融洽，真的。酸椒鸡杂，哇，这个看起来有食欲的。喝着这种辣椒拿铁，吃着这个桂林米粉，先来一口。又酸又辣，感觉很爽，酸爽，酸的，嗯，酸爽。哎呀，那得20万，这真的是个绝了。刚开始吃是不辣的，本来是10万，现在变成20万。本够辣吗？需要再加点辣椒吗？刚好，很辣，他说挺辣，他说挺辣。那今天这两家店，我发现，咖啡正在以不同的方式进入到人们的饮食中，融入到你的生活。
你会在办公室里喝挂耳咖啡，因为它不贵，也会在干论文的时候呢喝杯速溶，因为你不能打瞌睡，甚至会像我一样在缩粉的时候带上一杯冷萃。它可以在生活的每个角落，就像你以前经常喝的那杯冰可乐。它可以配面包，配油条，配煎饼果子加大饼，叉烧饭、卤肉饭、明炉烧鸭、生煎包、鸡排抄手、羊肉泡馍、麻婆豆腐和凉皮儿、肉粽夹馍灌汤包、牛肉面、担担面、重庆小面、炸酱面、刀削面、锅盖面、兰州拉面和烩面、豆沙饼、胡辣汤、生煎小龙、大肠包小肠、大盘鸡、羊肉串，哎呀，能配的实在太多了。总之啊，咖啡可以用任何的形式出现在你的生活。那咖啡也不存在什么鄙视链，那不存在喝现磨咖啡的瞧不起喝挂耳的，喝挂耳的瞧不起喝速溶的，那喝龟下的藐视全天下的。那不同的咖啡出现在不同的场景。 OK， 感谢你们的时间。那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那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见。 Cheers。